这个离岛哈，我们基本离大陆比较近嘛。如果有人愿意，我们开个救命的这个疫苗专船，这样到大陆去打，可不可行？单向的疫苗专船救命的，金门单向的开船，让民众可以单向的坐船过去打疫苗。国人要到哪一国去打疫苗？可以嘛？对，他要到美国去打疫苗，到英国打疫苗，到中国打疫苗。我国对国人的保护是第一。我说的是，金门离大陆比较近，以前有小三通，我们开疫苗的救命专船可不可行呢？出境，从金门到厦门啊，出境啊。出境怎样？开一条小三通的船到厦门，让我们去打疫苗啊。我们有的愿意到大陆去打疫苗啊。我们对于现在国人出境都依照相关的规定，是啊是啊，交通也依照相关的规定。那现在没有小三通吧？你愿意帮我们开这个船？为了说去中国打疫苗，特别开船让他去，所以不会为我们特别开船了。好，谢谢了。好，没有必要做这样的事。没必要，即使你救不了，我们要自救也是不愿意的哈。好，没关系，我们有方便的方法，比较近的地方可以打。我们不必要飞到美国，也没有能力飞到美国。你做的结论是扭曲的。